Zombie Apocalypse。Hello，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现在为大家更新的时间点是下午1点34分。没有订阅的朋友呢，欢迎你来订阅我们频道。影片下方有个免费电报公告社群，可以加入我们社群获得一些资讯。另外呢，这个位置有个白比的注册链接，享受他们最高的一个优惠政策，就用这个推广码或者是这一个网站。那我们马上打开一个比特币的行情，看看现在价格大概是在40487。那在美国跟欧洲放这一个复活节假期的时候呢，先在这里祝大家复活节快乐。然后呢，他们在放假之前呢，就收了一根大阴烛，直接吞没了之前的一根阳 K。那这种情况呢，其实是一种利空的信号的。那这种情况下，我们怎么样看接下来市场呢？我会带你先看一看标普500。我们今天会用很短的时间就更新完节目。标普500也是出现了一个吞没形状，然后呢4400守不住，直接见到4335，两个位置守不住，比特币也会跟随跌下来，直接37500见。所以呢，下方的一个支持就是周线级别的强支撑，应该是37800，或者是你当它37500，这样算就 OK 了。那目前呢还有2天就收周线了，庄家应该在这个周末了都没有什么大动作，唯一呢就是星期一的时候早上5点啊，就凌晨5点啊，然后到7点的时候可能就有大动作。如果价格一步一步打下来，打到来37500的时候，大家要小心。可能有些人想象在那个位置抄底，如果你要抄底的时候，请你设好止损，跌破37000你就不要再啃。那到底为什么呢？就是因为37000之后可能就是再试一次三重底。三重底就是上一次试过的，就如果庄家是同一批人的时候，很可能这个位置就出现了一个三重底。目前整个大趋势是下降趋势，盘整区间突破失败往下，通常突破失败就是假突破，就会迎来一个真跌破就是经验来讲。所以呢，现在来讲呢，整个市场是偏向负面，我自己剩下仓位只有30%几左右。甚至于呢，我们打开一个叫做15分钟级别的图去看这一个是 Coinbase USDT 的交易价格，你可以看到很多缺口，缺口的存在就代表了交易非常冷淡，就是这个市场现在没有多少人交易，特别是成交量很少。在这个假期里面呢，可能比特币就没有什么波动，它的波动呢就会在这一个日线级别的那一根上下影线这一个位置，下方39600，上方41500之间不断的徘徊。所以呢在这个位置可能你可以做一些叫做低买高卖的行为。那目前来讲我缩短了一个叫做价格范围，就是这一个位置就这一个位置就不断的盘整。那中轴线大概就是在这一个位置，也是今天压住的它的一个位置。其实这一个位置也是一个 0.618，就是从上方的动能拉下来的这个位置就这里现在 0.618 就压住。如果你是从最顶部去画的时候，也看到就是那一条影线是不会超过的。所以呢目前来讲呢，它到 0.618 可能就是盘整不断的往下。待会我用 ECGO AI 指标再跟大家跟进一下 OK。 然后这是比特币的行情，它应该不会有太大的波动，直到星期一因为假期期间呢，很多的机构都在休息。那另外呢，我们看以太币的一个行情，大概比较强的支撑是2974这一个位置，上方的一个叫做 0.618， 这一波反弹的 0.618 比较顺的位置 OK， 在这个位置上方的阻力3079，所以呢3079这个位置呢，应该它有点难去突破为什么3079也是配合了之前的跌下来的一个顶部然后这里突破之后盘整区的底部。所以呢上方3081，下方2974就是它的一个价格范围。如果它上来了，你也不要看得太好，你要看的是什么？上方你看它的多重压力区就是在这一个位置，基本上就在这一个位置，肯定是会压得很死的那你说现在会不会出现一些 W 型的底什么的底由于成交量比较少的周末呢，应该都没有什么作用。然后我们带大家去看 BTC 点滴。那如果这一个位置被跌穿的时候呢，就可能迎来山寨币会补涨一下，但是之后会发生什么事情比特币就可能崩盘那为什么我会这样讲？因为就是当比特币的价格不断往下的时候，它的市值没有往上的时候呢，是有问题的
是有问题，并且呢，你可以自己去做测试哈。之前我就做过测试，看指示之前。我们看了，现在贪婪与恐慌指数是28，昨天是极度恐慌，就跌破了4万就极度恐慌。市场呢，基本上你问很多人，他们都不敢买啊，但是呢，他又觉得不会怎么样跌啊，所以呢，现在很矛盾。但是我自己是看了，应该会跌下去了哈。这个是ETH， 先看 ETH， 再看 BTC。OK， 那以太币的一个上方的一个强阻，大概就是这一个位置3089。是从这个位置开始的一个点点，就是强阻，然后背景是红色空头的局势，并且叫做预测趋势，就是灰线的这个位置应该是预测往下的，然后下方的强支撑应该是2980，跌破2980就会看到我们说的那个 0.618 的位置2920，跌破2920就会跌得很惨。 OK，这个位置有一个准死叉，一旦我们是这样看的，一旦死叉形成了，就可以短线看跌。OK， 它没有完成之前呢，你就不要想象它完成。那另外呢，我们也看 BTC，OK， 比特币的行情呢，这些是我们本身画了 K 线嘛，然后其实跟这个 AI 指标看的差不多，就是上方的阻力大概就是40857。它突破不了，并且呢，这一条卖的线呢一直压着它，就卖方动能持续压着，下方的支撑就是3960。那我预计就是这样到这一个位置了。如果它是死叉，因为比特币是死叉嘛，那它就往下的时候了，那这个币就是在这个周末就是这样吧高位你说可不可以空啦也就是没有什么肉吃，因为你的止损放的不好。止损放这里吗？放这里就止损应该是放上方，所以我不建议有什么操作，就放个假吧，这一个周末。 OK， 最后我们也用指标看看标普500怎么看呢？标普500呢现在出现了空头的一个局势空头局势蛮强的，1个小时级别下方这一个 buy 的点如果它被跌破34388，那它会进一步探底，但是这个底部应该看这个指标大概底部差不多到，那有可能就是像我们所画的那一个线跌到来4335.9，那就很恐怖了。跌下来这个位置应该比特币也没有什么好日子过。以上就是我们的分析，感谢大家的收看，祝大家周末愉快，我们下周一再见。